好想要吃麦当劳哦！你是说麦当劳吗？啊，我下班有出去买啊，快点！怎么了？有什么关系？不要说话了，很让人迷惑，超恼人。好吧。我们是不是要早上去学？要啊，早上一起去换那条一天到晚报答我们的干嘛？走，我们去吃麦当劳。走走走，我们去吃麦当劳，麦当劳，他们要出。